在上一期，我们也终于是把我们的锻造系统给整好了。那么这期开始，我们准备先简单弄一些铁质工具，再到曾经的那矿洞把铁矿全部挖过来。来吧，那我们开始锻造吧，医生。看看锻造。炼制这些铁矿需要大量的煤炭以及是木炭，现在还只能先去砍树了。今天天色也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明天一大早去后面的山上多砍一些树，临近傍晚顺便来调戏一下这些怪物。哎呦，是不是有声音？不对劲！哎呀，不行了，有点怕了，怎么办？我收回我刚刚那句话。你没什么东西，这确实好像什么都没有。哎，这个玫瑰花不是这个向日葵，这大半夜的挺恐怖的，你知道吗？还是不要了。我这样看它不像花，它像一个脸。对，睡觉吧，医生。我们明天直接去砍树，那我们直接砍爆把它。可以的，砍爆。这是牛顿的数值，你看吗？牛顿的数值可以烧非常多的木炭了。有了，我们木炭够多了，应该算是。来吧，我们开始锻造铁了。对，首先我们先做点模板吧，我看一下。哦，有模板了。哎，先做个镐子模板应该没问题吧？那我就做斧头吧，我斧头又能打又能砍。哎，行了，来了，行了吗？哦，开始了，好困难啊这个。哦，它要费3个铁，因为镐头嘛。原来是铁定的数量。对，镐头。哦，so gas 呢？交给你，烫烫的。哎呦，这东西我用手拿不会有问题吗 ？OK。哎，对了，看看。哎，哦，来了。啊，这么快！来，交给众人，交给逸轩。怎么拿出来啊？淬火，来这里。哦，我们的铁镐头终于出来了，有点崭新啊！我看能不能。终于出来了！哇，我们终于有铁镐了。先给果冻。接下来的时间就是继续制作铁斧。啊，原来是这样。Hot， 果冻淬火，你来试试。我没听到的声音。哎，我也没听过那个声音。哎，我这什么？这找我了，来找我了！你终于看上我了，这是什么？我打我他来了！不行了，打他，打不通了。能打吗？我斧子爆了，逸轩。你别急。完了，他打到我了，打他。武器呢？铁剑。他碰到什么？对。果冻，你挡住吗？打！快！我再不打他，我这么一小点，没了吧？消失了。快回去！我去！不行了，吓死我了！我要睡觉，我要离开这里。小白脸儿，太恐怖了，小白脸。那果冻来，淬火试试。来，那我淬火了。哎，我锤。当。哦，好快啊！逸轩的锤子。我们是逸轩，你的锤子。打铁带石 OK。铁有点像铁铃铛，你知道吗？看得出来很重。铁铃铛，铁斧在手，哎呀，瞬间就不怕那些怪了。我来啦！安静。我看到了。不会吧？那东西白天应该不会出来吧？让我看看。雷猴啊！哎呀！可恶！逸轩怎么杀我？不行了，有点热，脱个，不是脱个，没事。哎，什么脱？没有，这个不能说。好吧。让我存一下身上的东西。我做一个消防斧，等一下，我们去那个。我身上有铁斧。现在呢，我们准备继续去旁边的那个野人部落，把铜块挖过来，顺便还要探索一下附近的那个矿井。利用这边的铜矿，我们可以制作一个熔断炉，它可以用来制作一些钢锭。用钢做出来的装备，无论是耐久度还是防御能力，都要比铁多一个档次。我们去那个地方去把那个什么铜块什么的挖过来，然后把砷板岩给它挖过来，还有一个高炉，磨制安山岩啊，我们还得找到安山岩。不要慌张，那个东西不见了呀，逸轩，就刚刚说完不见了，哇 ，no， 逸轩。还在附近吗？不，我被打了，我直接死。哎，他在这儿。我刚说完不见了，他直接吓我一跳，赶紧回血，小心点。尊嘟吗？哎，消失了。死了应该是。消失了。快，逸轩。OK。快 ，Go。哎，走了，撤了。OK，Let's go。哦，铜块。那算了。下面我们是不是得下去了？哦，这上面是什么？哇，这是不是有点太深了？走吧。我觉得下去能上来吗？有方块吧？谁先想？我直接表演落地水，
骗你的。怎么意思？我先看一眼啊，我下去。这上面是什么？哎，煤矿倒是不少这么深，煤矿倒是有。古董好像很安全。有生板岩吗？这边怎么还是用东西封起来的？哎，还有铁矿哎，很多的铁。对，这是什么啊？这蓝色的是什么？不是青金石吧？这个是一串英文，不知道这个是什么煤炭呢？这么硬吗？我感觉这东西不像煤炭，深层好像。哎，深层有煤炭吗？铁镐啊，煤炭不掉。这绝壁不是煤炭吧？这真不是煤炭吗？我也觉得不是。哎，我觉得这就是煤炭呢。怎么有动静啊？国栋，这是个什么啊？啊？什么东西？这我看不清。等一下，我看看这好像是有个头在那看着我们，有个头在那看着我们。哦，我看到了吗？吓我一跳。对，我看到了。我觉得是我看花眼了。好紧张，没有火把，哇，好黑啊！瞬间，我可以做2个火把，插在这里。哎，我在拿罐头挖铁矿，我服了。啊，太黑了。好家伙！以前有那种蓝蓝的矿，我看到了。那个是血迹还是红石？铁矿。哎哦，骚！这可恶，回旋镖会误伤队友，不行，不能用。哎，那开了，来吧。我不知道里面有多大呀。来了。不是，应该不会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吧？哦，什么声音？我听到有人说 “come on”， 应该不是这个东西在说话吧？应该不是。上面我挖铁了，一拳。OK， 你拿着火把，我也不敢往那边去看，我只能看到那边有很多箱子。哇，我们这波下来都挖到17个铁了，太棒了！来了。这个要过去吗？外面有吓我一跳，很多的什么东西？那种箱子，箱子是吧？哦，这上面是下面空的，没什么东西。那这样看感觉还是比较安全的。有奇怪的动静。不要来东西。哎，哇，一拳，古董你在哪儿？不对劲，怎么了？你看到了什么？我们出口好像有东西。出口？哎，来了！我小心，过去一拳。不行了，我头红了。等一下，我打一下。怼在墙角了。古董，你可以。我头也红了，完了。转移目标了，没事，我再可以打他一拳。你有盾牌吗？我看不见了，我黑了。一拳。不要慌，他不是杀了一个人会走掉的吗？他怎么没走呢？哦，干掉了！干掉了！干掉了！快点！哎，我拉活动起来。哎，怎么啊 ？OK， 吓我一跳！快，赶紧喝个水，吃个饭。好家伙，我看我头还有一滴血。哎，我们可以睡觉吗？被僵尸。我们可以睡觉回血吗？来，这是什么声？哎呦！啊！为什么我没回满？